大家好，今天又要来颠覆一下脑袋了。到底那些有钱的成功人士，他们在爬到现今的位置之前，他们都努力的哪些事情呢？他们又是如何抓住机会，或是如何帮自己开创契机的呢？今天就要一起来看《打造有钱脑》这本书，再来学习一下有钱脑的思路。但是很奇怪哦，这本书上有提到，对于自己做不到的事情，却要跟人家说没有问题，这到底又算是哪一招呢？大家都说诚实是一种美德，所以当你遇上有一个大案子找上门来，可是对方的要求很高，时间上也很紧迫，你评估了一下，觉得自己现在并没有能力吃得下来，这时候一般人就会回答说，不好意思，这个案子我现在没有办法接，很抱歉。但是呢，如果是换作有钱脑的人士，他们就不会这样处理了。就算这个案子他们可能也做不到，但是他们会跟客户说，没有问题，交给我吧。但然后怎么办呢？这个案子如果是无法独立完成的，有钱脑的人士就会把案子的一部分委托给其他单位来处理。那如果是距离结案时间已经很赶了，这时候就可以找同业一起来分担这个案子了。简单来讲，一个大原则就是先把案子给接下来，然后就要用必死的决心，想尽办法去完成它。而且因为客户给的作业时间并不充裕，所以当你完成了案子，对方也会对你觉得感激，那么你获得下一次委托的几率也就提升了。所以想要增加财富的人，不要拒绝找上门的工作，可以说才是当前最重要的。等到你已经有赚钱了，做出口碑了，这时候你就可以拒绝这种比较严苛的案子了，或者是跟对方在交涉时直接先提出有利于自己的条件了。一般人会在与人约定好的时间大概提前5分钟或准时到达，但有钱脑的人士却可能是选择提前30分钟到达。为何要这样做呢？你想想，如果你要准备赴一个约，就会挂念着等等要出发的时间，于是做起事来就不免会担心会不会迟到这个问题。而如果你提前了5分钟或10分钟到达了，但是那几分钟的时间也因为太短暂零碎了，会让你有点难以应用，很可能呢就是跑去超商翻翻杂志、看报纸打发时间了。所以在打造有钱脑这本书上就建议了，在安排行程的时候，应该要减少制造出琐碎的时间。例如呢，假设你是提前了30分钟或甚至1个小时到达，那你就会有比较完整的时间还可以去应用。你可以在超商或咖啡厅选择坐下来，先处理手上的事务。而且因为你已经提前抵达，压根就不用去担心会不会迟到这样的问题，因此你可以很安心专注的去处理你的事情。即使是相同长度的时间，你换了一个地方工作，可能也会激荡出不同的工作创意呢。而且还衍生出一个额外的优势，即使你的客户准时到达了，也会有一种觉得让你久等了的歉意。而接下来如果是进行商业谈判，这或许也会多少营造出对你有利的空间哦。很多人喜欢早晨买一杯咖啡带进办公室，觉得可以提神醒脑，还可以带来较美好的心情展开工作。但如果仅仅是那样，这杯咖啡的消费并不能跟你未来的收入做连结。而有钱脑的人士，他们同样也是买一杯咖啡，但他们做法会有点不同。他们通常很早就起床，避开拥挤的交通尖峰时段，提早出门。而且他们买了咖啡之后，可能就会坐在咖啡厅里，趁着这一段宝贵的晨光时段处理公事或阅读，然后才会进到办公室。你所看到的，他是购买了一杯咖啡，但其实他是帮自己买到了独处的时间与空间。因为造成的这段时光不会有电话来打断你的思绪，你应该是可以好好的专心工作或者看书。这一杯咖啡的消费换来的时间空间，对于以后收入的增加其实是有帮助的。也就是有钱脑的人士，他们花钱不是像一般人那样单纯让自己开心而已，而是他们会以投资的角度去思考用钱，到底这笔钱花出去了，能不能帮助自己获得更多的回收呢？
简单的说，把支出当成是一种投资，那么既然都投资了，就是期待将来要有回收啊。一般人跟年薪比较高的人相处起来，一定会觉得有压力，或者还会有些不安，也不知道要聊些什么才好。所以一般人总会觉得跟同挂的好友或同性质的友人相处会比较简单，也比较舒服自在，因此呢，就不愿意跟不同世界的高薪族群做交流。当然，你可能也觉得对方是不会想理你的啦。但是有钱脑的人士会怎么做呢？他们反而是会去接触那些阶层高于自己的人，而且还要想办法走进到那个高阶层的世界呢。就算你一开始会觉得真是格格不入，压力很大，很难切入他们的世界，但是借由不断的接触，把对方的思考模式、行为模式甚至商业手段学起来，消化变成自己内在的思维，就可以运用到自己的工作事业上。所以如果想在财务上突破晋级，就不能只是跟同阶层的人来往，而是要改变你所交往的对象。想要成为有钱人，就要先体验有钱人的生活是过什么样子。一个较为简单又快速的方法，就是去住宿高级饭店。一般人会说等存够钱了再去，但是有钱脑的人士则会在自己变有钱之前，就提前去住高级饭店，因为真正去接触了有钱人的世界，会让你产生一种想法，那就是我也要成为随时可以入住在这种饭店的人，这会激起你往上爬的行动力。这跟之前我们讲过去名牌店买袜子很像，有兴趣的朋友也欢迎点开来看看。毕竟啊，因为人无法去实现连自己都不能想象的生活世界，所以你要先去体验，想象自己成为有钱人或成功人士的样子，然后就积极朝着目标前进。赶快把这些有钱脑的思维学起来，帮自己开创新的契机。也欢迎把影片分享给身边的朋友哦。咱们下次见了，拜拜。